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。那这道题的话，考察这是浮点数的这个积气数。那我们以 IEEE754 标准，那来举例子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第一位的话是我们这个束缚位，它只占一位。那接下来的几位呢，是我们的解码位，它是用以码来表示的，在 IEEE754 标准里面。那后面的话是我们的这个数值位，它的话是用源码表示。这边发现 A、B、C。都在我们的这个积气数中出现的，只有我们的这个奇数是隐含的。在 IEEE754 标准里面，我们默认奇数为二，这是隐含的。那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对于这个 IEEE754 标准里面的单精度和双精度，它的这个尾数的最高数值位，我们默认是隐藏起来的。那我们可以发现，奇数是隐含的。最高数值位是隐藏的，虽然迄今为止还没有遇到过有题目在这个地方挖坑给大家，但是也不排除以后可能老师会在这个地方挖坑，所以这个地方大家要记清楚了。奇数是隐含，那我们的这个最高数值位是隐藏，所以这道题的答案呢，选择这个 D 选项。这道题讲解结束。